嗨，哎呀，今天真挺丰盛啊。嗯，好多菜呀。是啊，来，琳琳坐。好。哎呀，现在就等南希他们了。嗯。今儿都几点了？南希这孩子怎么还不回来？我要打个电话。接电话。哎呀，我看算了，咱不等他了，要不菜都凉了。嗯，咱们先吃吧，好吗？嗯。啊，来，琳琳。嗯。这是你最爱吃的木耳鱼片，来，多吃一点啊。哎呦，看你回来了，快坐下，正等着你呢都。等我做什么，戴丽？股票都跌了，怎么又跌了？哎呀，前年不还是升了吗？这都怪你啊。怎么怪我呀？升了你不提醒我抛。哎呀，我哪懂这事儿些呀？现在可倒好，赔大了。哎呀，好了好了啊，先吃饭吧。哦，这是我给你提过的琳琳。你好。Hello。 哦，今天正好也赶上爸爸生日，咱们一起来喝点酒啊。嗯，夏叔叔，我不知道今天是你的生日，没有准备生日礼物。哎呀，你客气什么？哎呀，不要这么客气，你能来这是给我最大的礼物啊。来，生日快乐。好，谢谢啊。要不要我们等他呢？啊，不用了，这孩子一定是生我气了，不一定跑哪儿去了啊。哎，来来来来。Daddy， 我不是故意忘记你生日的。哎，没关系没关系，你不是忙吗？爹爹也没有怨你啊。嗯。Happy birthday。好，谢谢谢谢谢啊。来来来来。大家一起吃饭啊，喝酒。哎呀，哎呀，真好。来来啊。哦，趁着你们都在，我跟你们说件事儿。我回北京跟你李梅阿姨登记结婚了，现在正在办移民手续。什么？所以啊，这琳琳是李梅阿姨的女儿，今后也就是我的女儿了啊。Daddy。 啊，这么大的事儿你怎么能瞒着我们？你和他妈妈才认识几天呀？琳琳妈妈不会是为了钱，要不就是为了女儿的绿卡骗你。你怎么一点都不考虑我和艾伦的感受？凭空又多出两人分财产，你凭什么这样说我和我妈妈？你根本就不了解我们。不想听你就别来。行了行了行了，你看看你，你看看你，一天到晚就知道钱，都知道钱的。哎呀，你妈妈死得早，我辛辛苦苦把你们抚养大，我容易吗？我大年纪越来越大了，我也想找个伴儿，难道这有错吗？明白吗？琳琳琳琳。哎呀，来来，起来起来孩子，起来起来啊。不要生气啊，南希啊，不坏醉啊，坐下坐下孩子啊。好了好了，吃饭吧啊。其实啊，你里面阿姨
在北京，他就跟我做了婚前财产公证，啊，将来呀，他不会要我一分钱，啊。Sam 叔叔，你和我妈妈认识多久了？他跟你在一起能幸福吗？你们有没有考虑过我的感受？对不起你和你妈妈，20多年前是我辜负了她，当年我公派来多伦多，为了身份，我就选择了留下。那时又有了南希，我真的不知道，那时已经有了你。Daddy， 你太过分了！你对得起死去的妈妈吗？妈妈跟着你吃辛吃苦的操持这个店，这都算了，可是你今天居然领一个私生女回来，不可能的。我妈跟我说我爸爸早已经过世了。可是琳琳，这一切都是真的呀。所以这20年爸爸一直非常的内疚，请给爸爸一个次机会吧，让爸爸后半辈子再好好照顾你好吗？为什么现在才出现在我们面前？你知道这些年我和妈妈是怎么熬过来的？我知道是爸爸不好，对不起。在我需要你的时候，你在哪里？对不起。为什么现在才出现在我们面前？当我们需要你的时候，你在哪里？你知道这些年我和妈妈是怎么熬过来的？不是当初没有离开我们，那我该有多幸福？琳琳，琳琳，琳琳。Werf in die Luft die nasse Kette und wünsch mir, dass ich eine Mutter hätte. Keine Sonne, die mir scheint, keine Brust hat Milch geweint. In meiner Kehle steckt ein Schlauch, hab keinen Nabel auf dem Bauch.Ich durfte keine Nippel lecken und keine Falte zum Verstecken. Niemand gab mir einen Namen, gezeugt in Hast und ohne Samen. Der Mutter, die mich nie geboren, hab ich heute verstanden.